冯世宽过境美国，坦白讲，过去在中华民国总统都已经可以过境美国，所以冯世宽过境美国基本上应该不成问题。可是无论如何，军事的首长或者是外交的首长，他多少是代表了一个主权的一个概念，所以对中国大陆来讲，他会有一种比较不同的一种意见意思的表示。那么，当然，过去我们没有看到台湾的国防部长要经过美国。那么这次是因为在中南美有一些活动，所以就过境美国。那么，当然我们可以说这是一个顺道的安排，但是也是一种，也做一种姿态，就是在美中台之间，它是一种姿态。那也就是美国同意了台湾的国防部长经过美国。那么，当然，台湾在处理这个事情非常谨慎，就是说我没有进行任何军事交流。可是我们看到美国的国会最近不断地提一些法案，说希望能够在台美之间的这种军事的交流机制能够更密切化。那么当然这件事情无论如何是触动了一个这个美中台之间的一个敏感的神经。我想这个是冯世宽这次在过境美国，我们大概也引起比较关注的一个话题。